很多年前，武圣人千沧海身背青索紫影雌雄双剑，行走于江湖。其人多古怪，他的剑从不出鞘，却以诡异焚心掌震烁武林，无人能敌。但又不知从何时起，千沧海消失了踪影，江湖依旧。不久后，一个名叫白冷崖的刺客，手持紫影剑出现在江湖，如狂风袭来，肆虐杀戮，三不一人，千里不留行。而其手下三大刺客，更是令人闻风丧胆：碧玉仙子、红衣魔女、赤眼妖姬。刺客组织燕回阁迅速崛起，所到之处皆有红色羽毛飘落。而我，就是那失踪5年之久的。什么时辰了？怎么老爷还未归来？想你不喜多于人在此处，我的绿竹姐姐。你的这个福字写的倒像个霍字，剑术与书法原理相通，凌厉杀气怎会被高门大户给遮掩住？不过亏得贺州之对你疼爱有加，才让我这么容易就找到了这里。你杀了他？
巧最近得到一批新茶，芽叶细嫩，色嘴香幽。我迟迟未找到合适的人一起品茗，既然来了，不如尝尝我的手艺。凶日，百事忌，值神勾陈，逐鹿新茶，再次提醒着我，断魂的清明时节匆匆而来，心头泛起汹涌又刻骨的恨意，而眼前身披温润外衣的女人，再美丽，也遮掩不住她身上散发出来的杀气。菩萨面容罗刹心的碧玉仙子，能懂我的恨吗？今日，无论皇帝如何预言阻之不前的凶事，我都是为他而来，到死都不会原谅的。能藏身在贺家，也算是你的福分。我知晓，你若活着，必会找我报仇，这是我的报应。但愿你看在孩子的份上，能仁慈放过我们。仁慈？当年在岳云村，燕回阁上下可曾对我仁慈过？你可曾为我腹中的孩子求过一句欺辱？我的仁慈，在5年前就已经彻底死了。你我自幼被白冷雅收养，从小一起长大，本应是彼此至亲之人。过去是我愧对于你，如今我归隐在此，怀有身孕，方知你当初离开燕辉阁的用意。这些年，我时常想起当初对你的背叛，你找我报仇是理所应当。燕回阁的碧玉仙子何时变得如此天真烂漫？这里没有碧玉仙子，只有温云。我没有资格祈求你的原谅，但真的想求你放过我的孩子。去见吧。我早已弃剑，一切皆为空。手中无剑，心中有剑，何尝不可？可能一时魔障，我放过了那个女人。不，我放过的是她还未出世的孩子。5年间，我做着同一个梦，我梦见女儿追蝶入花。我忽然间想起，仇恨令人冷血、强大，甚至癫狂。但
但不会让我忘记让燕回阁血债血偿的真正意义。5年前的夏至庙会，诸事皆宜，唯忌会亲友，于是勿去。花开自有时，来也终须来，唯来日无期，恐不言而知。那夜，处处禅响都遮盖不住岳云村上下的凄厉呼救，以及我剜心之痛的绝望。娘子，来。哎，慢点。相公，我想出去走走。娘子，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？不是，我只是想一个人出去透口气儿，很快就回来。这个橘子，我回来再吃。好。花谢了春红，太匆匆。无奈朝来寒雨，晚来风。胭脂泪，香留醉，几时终？自是人生长恨水长东。我的妖姬，好久不见。你怎会出现在此处？我来看你最后一眼。岳云村的村民朴实善良，我求你，不要在这里动手。快要临产了，我想知道，你离开宴会阁时什么都没有带走，如今你靠什么为生？我双手双足健全，还算勤快。之前就在戏台班子里打杂，不过最近只能做一些缝补戏服的小事，全都靠他在外唱戏养家糊口。你喜欢这样落魄的日子？我喜欢这样平静的日子。万事云烟过，每日为三餐思考，偶尔听一听这风花雪月的曲调。我想对孩子来说，应该是个不错的选择。为俗世困扰的归隐生活。我一直想要这样的生活，而且你一直都知晓。看来你我注定要各奔东西。既然我已到此，不如引荐一下你的相公给我。我很好奇，究竟是怎样一个男人，能让我的女人倾心嫁给他，为他生儿育女？老牙，并不是因为你的相公不请自来了。
想必这位就是林公子吧？娘子，这身子无碍吧？我见你许久未回，便寻来看看。无碍，只是刚才回来的路上，刚好遇见过来探望我的父亲，所以就耽搁了点时间。是岳父大人，这来，拜见岳父大人。方才实在是唐突了，真没想到今天能在这儿见到您，招呼不周，请您见谅。不需繁文缛节的客套话，我向来随性，今日也是忽来兴致，想来看看女儿过得如何。相公，你快要上台了，快去准备吧。其实我只是想，如果这是你的选择，我没有任何意见。我走了。后会无期。公举，现在要他一步，你我到哪里安身列了？要开几步，此处不能安身，故你发到南浦镇去吧。有礼。
双腿如同婴儿般，你需要重新开始。我的孩子呢？静下心来，想想你为何要站起来。闭上眼睛，我依旧能感受到被青索剑刺入胸口的绞痛。那个男人冷若冰霜的面孔下，是何等无情残酷的心。视金吾在晋，又遇三伏时，愈演愈烈的蝉鸣无时不在提醒着我为孩子报仇雪恨。白云苍狗，在我遗失的5年间，燕回阁2大刺客走向截然不同的道路。碧玉仙子温绿竹用出卖我归隐之所，换来了与富商成亲的安稳生活，而红衣苏荷则坚持走在刺客这条路上。凭借高超武功，以燕回阁的强大实力，成为瑶城100年来第1任女老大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大抵便是如此了。他肯放过温绿竹，并非只是看在交情之上。你要留心，他会来找你报仇索命。如果你需要我的帮忙，我会……你是觉得我会逃，还是会祈求你的保护？那个女人应该要报仇，这就是报仇雪恨。但她又何尝不是一个身背罪孽的人？若是碰面，不是他死，便是我亡。苏老大，小姑娘们喝茶的。谢苏老大。你这惺惺作态的婊子！王老板对我有什么不满，大可提出，无需藏掖。自古以来，这地盘都应该是我们男人做主，可你们这些人啊，一个个的没了男人的尊严，像狗一样舔女人屁股。说完了？说完了。王老板，您能不能解释一下？为什么这些人就不能向我低头呢？我从小就在这里长大，这里本来是该归我来掌管，可你呢？你只不过就是赌棍和妓女生下的臭婊子，身体里流着肮脏的血。身为老大，我时刻以你们的利益为重。
更愿意倾听你们提出的任何不满。但今后，如果再让我听到半字关于诋毁我母亲的流言，下场就是这样。现在，谁还有异议？我有异议。秋雨萧瑟寒凉，枫叶摇落寒露。黄道吉日，祭安葬行丧。红衣的虚张声势是内心孤寂最好的体现，但也将他的杀戮无畏推向巅峰。若害苍生，命在自旋；若自污秽，洗涤罪孽。千千万物，浩浩正气；放生山水，任彼此逍遥。喜欢吗？这可是我第一次给死人化妆。打算把你献给河神。若害苍生，命在自旋；若自污秽，洗涤罪孽。千千万物，浩浩正气；抬棺放生山水，任彼此逍遥。有他们陪着你，倒也不寂寞。
所谓放下，便是剔除你的分心、是非心、得失心、执念心。放下，法法自在。善恶一念间，佛祖从不言讲世，善恶皆由心胸。欲觉欲为决绝之意。在我的记忆中，苏荷以水葬送别一人，还是他那在妓院将他养大的母亲。艳美红衣，遮掩此生的血与泪，河水能够洗涤罪孽，说来当真是令人伤感的经历。但我又何尝不是？岁岁重阳，今又重阳。苏荷一定会来长亭祭奠母亲，一切终要做个了结。如此绝世宝剑，普通凡夫俗子哪有资格写记？所以我觉得空寂来做这事儿，再合适不过了。我是叫你空寂大师，还是武圣人千沧海？你的好徒弟玉如一，此刻已被我献给河神。静观万物，长生道，坐等花开，即落时。禅机已到，动手吧。我不仅杀了空寂那老秃驴，现在还要杀你，再把这紫影剑送给阁主。你这个冷血无情的怪物！知道当年我为什么没有死？
我的五脏六腑异于常人，常人的心口在左，而我的在右。佛陀难渡无缘之人，这便是你的宿命。前心造，后心报，何有脱失？若前心不造，即后心不报，亦安得望见业报哉？如英，你有何感悟？罪由心生，所受报应何时能够解脱？若心能保持清净，从善解脱，依善而生，从何而来望见执着与业报？大师，千沧海当年是如何放下江湖恩怨的？你可曾听闻“掌过不留痕，风过树摇，人化尘”的分心掌？千沧海一切源于分心掌，放下又归于分心掌。分心掌看似轻柔如风，但它强大的内力注入体内，中掌之人就会焚心化骨而亡，化作世间尘埃。多谢大师救命之恩。此乃子隐。要对付青锁，唯有子隐。
进入宴会阁，必须先过我这关。你是宴会阁什么人呢？我是宴会阁的小仙子，宴会阁由我守护。出招吧，赤眼妖姬，我将打败你，替代你。啊，好快的剑呀，好厉害的剑呀！赤眼妖姬果然名不虚传。真是败给你这个小仙子了，快起来吧！别装啦，你要是再不起来，我就挠痒痒啦！骗你的，你的宝剑是无法伤害小仙子分毫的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娘亲，你不认得我了？你叫我什么？娘亲，你生气了吗？这其实都是爹爹的主意，他说让我下来接你，说你会陪我一起玩。我不是故意惹你生气的。这是爹爹让我交给你的。小仙子，看来今日你成功守护了宴会阁的安宁。起来吧。爹爹都是你的馊主意，害得娘亲不但没有开心，反而一直在哭。她是不是不喜欢我了？那你为什么不亲口问问你娘亲这个问题呢？娘亲，我漂不漂亮？你睡觉的时候会想我吗？娘亲没有一天不在想你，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你是我见过最可爱、最漂亮的小仙子。娘亲，你才是真正的仙子呢，你比爹爹的画像还要美。只是你似乎不太喜欢笑，在画像里，你明明笑得那么开心呀。小仙子，快让你娘亲赶紧坐下。娘亲，娘亲，快坐下。饿了吧？吃一块吧。哎，小仙子，你战胜了恐惧，但爹爹还说过什么？不要相信任何人，即便是爹爹给的东西也一样。抬下眉头，却上心头。女孩，你这么劝是没用的。你
你娘亲不过在生爹爹的气。爹爹为什么要惹娘亲生气？是爹爹的错，当年爹爹差点杀死你娘亲。爹爹，你在娘亲的糕点里下了毒，骗她吃下去？不是，爹爹用剑刺入你娘亲的心口。那娘亲一定会心痛的。是啊，但当年做错的事已经无法挽回了。娘亲，你这里还痛吗？不痛啦，在娘亲看见你之后就已经不痛了。那你永远在我身边，是不是永远都不会再疼啊？是啊，所以我要永远留在你身边，要不然我的心口又痛了。那我们永远都不要分开，好吗？好啊。为何这样称呼我？陆英，你的名字太过温和，不适合做一个刺客。江湖上的人都说你刀法极快，像杀红眼的妖。从今日起，你就叫赤眼妖姬。为你，我愿化身为妖姬，像今日这般不来不去、无生无死的日子里，我只想与你一人度过。如玉剔透，若英绚烂，那些俗人也不配见这样的你。江湖变幻莫测，就像这一汪池水，生死无常，余生何期？当初我一直想要紫影，结果师父却把青锁给了我。他认为你能成为真正的侠者，而不是刺客。近日你我之间会有一人，在黄泉路上与师父相见。紫影、青锁，两把剑对决，听起来真让人热血沸腾啊！我们先喝完这壶酒。这桂花酿是我们5年前共同埋在树下的。走吧。
怀了我的孩子，为什么要带着孩子离开宴会阁？还记得我在宴会阁最后一个任务？要见周云鹤。你有喜了，方才不过是害喜症状，回去好好养胎吧。当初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，小仙子是我的女儿？正因为是你的孩子，所以我不能告诉你。孩子的事，你不能一个人做主。那你会怎么选择？放下宴会阁的一切，与我归隐吗？我会好好保护你们母女。归隐只会让更多的仇家像见到肉的饿狼一样，随时会来撕咬我们，吞噬我们。所以我要独自带着孩子离开。他不应该背负你我的罪孽。我要让他平凡普通的生活下去，而不是每天跟着我们担惊受怕。为了不被世人发现我的行踪，我假死，归隐田园。可是我没有想到你会做出如此残忍的事情。屠村在我胸口深深地插入一刀，这就是你说的，我能让你平复杀戮之心。当年我误以为你死了，伤心欲绝半年之久，在这半年里，我满世界追查杀你的人到底是谁，结果呢？却调查出你的藏身之处，你让我如何欢欣雀跃？我爱的人不但没有死，反而嫁给了一个戏子。更关键的是，我看到你怀了孕，你竟然愿意为另一个男人生儿育女，我的反应难道不够正常吗？你既然这么会调查，你为什么不去查一下林公子是个阉人？谁会去管他是不是个正常的男人？我是一个刺客，杀人如麻，谁要是触碰了我的底线，后果会怎样？这一点你比任何一个人都清楚。我以为你会明白，是你不明白，你对我来说是多么的重要，所以你就毁了我。爱之深，痛之迷，伤之切。你只知道自己的痛，你有没有想过我的心是被你硬生生的揉碎，痛彻心扉？在你和孩子之间，我做出了最动心的决定。我不能让他成为下一个我，我没得选。好了，该你选择了。
使杖交给了你。师父知晓我向来不相信神佛，但我已明理，此生无憾。如影，切儿玉手，受你此生所有，许我今生留恋。如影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如影。无奈招来寒雨，万万胭脂泪香流醉，尽失宠。自是人生长恨水长痛。爹爹给你起了什么名字啊？白雪，他说我如雪一般晶莹纯白，娘亲，好听吗？好听。便是有常，无之所以无为。